来试试看这个天津饭。哇，这看起来就很好吃哎。前2天在网上看到这个天津饭，觉得特别有意思，今天就试了一下。连天津人都不知道的天津饭，真的被他惊艳到了。这碗盖饭主原料就是鸡蛋和蟹柳，同样没有操作难度，只要把食材下锅慢火滑熟，然后盖在米饭上就行了。最后再调制一个灵魂勾芡，用料比例都在字幕上，你们可要记好哟。加入淀粉水煮到浓稠，调味的勾芡就做好了。这碗天津饭一定要趁热吃，汤汁裹着鸡蛋和米饭，一大口下去，满满的都是幸福感。